蒂尔曼·沃特方是上世纪末德国一家水泥厂的老板，同时也是一位资深的深潜冒险者。1998年，蒂尔曼在来到印度尼西亚一块名为黑石礁的海域进行深潜冒险。当他跳进这块对于当地人来说九死一生的海域后，不停地下潜，很快就下到了常人无法企及的深度。这时他意外发现了几件瓷器，随着不断的搜寻，他最终在不远处发现了一艘沉船。有了这个惊人的发现以后，蒂尔曼回到德国，变卖了自己所有的资产，组织了一个专门的打捞团队。在完成了一系列手续以后，他带领打捞团队来到了发现沉船的黑石礁海域，开展了打捞活动。在经过了长达9个多月的打捞，蒂尔曼终于将这艘沉船打捞了出来，由此发了大财，因为蒂尔曼捞到了一个巨大的宝藏。在这次打捞中，蒂尔曼打捞团队一共获得了67000多件金器、银器、瓷器等各类宝物。通过相关的调查和研究，蒂尔曼确定这艘沉船是一艘阿拉伯沉船，这6000多件文物全部源于中国古代的唐朝。后来蒂尔曼将这批文物打包出售给了新加坡的有关机构，自己只保留了200多件珍品。由于这批文物当中有50000多件瓷器是产自长沙窑，所以长沙潼关窑遗址的有关部门十分渴望得到蒂尔曼手中的藏品。后来通过沟通，蒂尔曼同意有偿转让100多件瓷器给潼关窑遗址。